我们这个组合名字很没有文化，我们叫，等一下啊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汪嘉玲，爱死凤小飞了。我今天突然有一种拆 CP 拆一对是一对的。他的原配也不在这里，就把给我随便安了一个人，然后就这样了，没有办法。我们难道不是真心的吗？队里有没有浑身都是苏点的人？汪嘉玲啊，汪嘉玲，汪嘉玲，我的汪嘉玲，我谢天一的汪嘉玲，现在是我的汪嘉玲。然后呢，冯款就是以前我的很久很久以前的前室友，前任，前任，前任室友。然后这个就是冯款的现任室友，现任室友，现任。